大部分95%的都是留守儿童。大家早上好啊，现在是北京时间早上的8点整哈。我们刚刚从这个乡下开车准备又去镇上了。昨天晚上老爸打电话给拉哥，说那个大侄女咳嗽的厉害，可能要去我们那个吉水县城住院。当时小孩子的咳嗽就是老人家没有太注意，他说从年尾咳到现在，一直咳。